老酒鬼、一个臭和尚，还有个毛头小子来过这里，还有谁跟他们在一起？我不知道你在说谁。天下的男人都是骗子。燕子，小燕子，你会飞向何方呢？是他们朝沙漠去了。前面就是流沙河，他们死定了。被埋在山下500年，臭猴子还是那么蠢，以为找了一个乳臭未干的小子就可以把他放出来了。How romantic.But in the end, they will leave you with nothing. Kill them.Excellent judgment.